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微微，欢迎大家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缤纷娱乐现在开秀。知名乐评人评价肖战，面对争议，我把我唱给你听。一，做最真实的自己，相信自己的直觉从未曾改变最初的那张脸。这熟悉的声音呢，还是那个纯真的他，除了成长他没有任何的改变，保持初心是肖战最真实的自己。一样的笑脸，一样的初心，还是一样的肖战，他回来了。面对争议，肖战撕心裂肺，操碎了心，在很多人认为他是彻底糊了，恐怕在娱乐圈啊，他再也没有回来的机会了。众所周知 ,227AO3 事件是肖战找回自己初心的起点。身为人，每个人都会犯错，但是有些错啊，并非自己，但是自己却要去承担。如 227AO3 事件，换句话说，这真的与肖战无关，但是让他成长了，是肖战独自挺过来了。在这件事情将肖战陷入于不义，因为粉丝的原因啊，让很多的对家以及职业水军使劲儿的往肖战往无底的深渊里推，以为啊他再也回不来了。二，肖战回应227事件。227AO3 事件，众多网友都希望肖战会像所有的明星那样出来回应。肖战任何事情啊，都是出于初心的，不想与他人一样。等到了整整58天的时间，肖战终于对227事件做出了一个完整的回应，让整个圈里圈外都十分满意。4月25号凌晨，肖战完完整整的正式回应了此事。凡此过往，铭记于心，感谢所有善意的批评和指正，成长在路上。作为歌手出身，后座演员的他，用独特的方式来回应。身为歌手，不管任何事情，要表达感谢，还是要祝福，以及所有的事，那么用音乐来回应，才是真实的自己。25号凌晨，肖战一首《光点》回应了227事件。每个人都会犯错，但不是肖战犯的错。经历过后呀，好好铭记这一切，好好来过，就是最好的自己。不管是恶意的还是善意的批评和指正，都需要用真诚去面对。肖战用歌曲来表达了自己这一段黑暗的经历，找回了自己，并表示自己以后怎么去做，同时呢，也是对热爱的他的小飞侠们一个大大的提醒，要保持初心，做好自己。三，肖战算不算顶流？用实际来说话。肖战正式回归的第一首大作《光点》，不仅对自己的成长轨迹书写了一般，那也见证了真实的肖战，也见识到了肖战在娱乐圈的真实成绩。肖战《光点》25号凌晨0点上线，截止24个小时的时间，《光点》在音乐平台上的销量达到了2200多万张，每张3元来计算的话，6000多万元呢，成为了史上销量最高的歌手。这仅仅是单平台的哟。四，知名乐评人评价肖战，在肖战《光点》歌曲获得了销量最高的歌手之后，四川红星新闻记者、职业乐评人卢世伟这样评价肖战：面对争议，我把我唱给你听。相信自己的直觉，从未曾改变最初的那张脸。肖战在《光点》里开头这样唱。在经历了一系列的风波之后，肖战选择了用唱歌来回应，因为对于歌手来说，与其说太多，不如唱首歌，毕竟歌才是连接歌手与大众之间的初心原点。但是在卢世伟老师看来，光点与肖战的意义啊，又不仅于此。肖战在这首歌当中所预示的歌唱的新的方向也是不言而喻的。基于肖战的独特的声线，还有他凭借一个个的作品的角色来呈现了最真实的自己，肖战。在看到了卢世伟老师对肖战的评价之后，无论从演员歌手的身份出发，还是那个什么身份都不是的肖战，见证了真实的自己。就如肖战开头唱的，相信自己的直觉从未曾改变最初的那张脸，一字一句道出了肖战真诚，唱出了真实的肖战，最真实的肖战也莫过于此了。所以呢，卢世伟老师的乐评是一针见血，一步到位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请给出您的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的同时，不要忘了点亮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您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频道的内容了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